会的。 跟随元帅出征多年，踏过大江南北。如今元帅竟在此地遭小人暗害，连尸身都难以保全。如今最重要的是，第一便是替元帅报仇；再有便是，谁来接管这大印？原本望月郡主武艺高强，又是元帅亲女，本是当仁不让。 戚将军，万万不可！那望月分明是个妖怪，如若把帅印交给一个妖怪的话，那我们岂不是都要成为他的口中之粮？ 传圣火之名，唤凤凰圣女回来。属下见过圣女。你是谁？我是魔族中人，你唤我大尊便可。你是魔族圣女。 真身是凤凰，大尊就是你的仆人。一派胡言！你受何人指使，污我为妖？凤凰灵力无边，是唯一与天界众神一较高下的存在，历来被我魔族奉为首领，岂敢妄言？大尊此次前来，就是恭迎您回魔族。灵力无边。 那能起死回生吗？人死不能复生，任何法力在三界之中都无法改变。凡人生命短暂，爱恨情仇就在弹指一瞬间，何必为这些蝼蚁而伤怀？那就不必多说了。待圣女完成人间这些羁绊，你一声令下，魔族重兵将随时听候调遣。属下告退。 姐姐，你醒了，你没事吧？

叛贼陈岩在战场上当众将士之面刺杀元帅，使我军气势低迷。最近几日连续作战，各处都是节节败退，还望参领早日接引，重振军威。啊！我也没打过仗啊，这能行吗？您是元帅的嫡长子。 这帅印除了您，还有谁有资格执掌？王月呢？是不是因为害父亲惨死，他没脸见我了？我早就制止过他来前线，他仗着父亲对他的宠爱，非要来出风头。你们看，结果出问题了吧？怎么了？ 你说什么？望月竟然是妖怪！此事太过诡异，因此战报没有提及。我就说嘛，一个小小的丫头片子，武功竟然比我还高，原来是妖怪，难怪在下已将郡主关押，参领是否前去探望？望月毕竟是我妹妹，是人是妖，总得去看看啊！哎、走开，走开，走开！ 来了。嗯。哥,哥，望月啊！我这一接到父亲的死讯，连夜就赶到这儿来了。都怪我，是我害了父亲，是我的错。 我刚到这儿，就听到各种传言，说是你勾结的敌军。我一心为国杀敌，怎么可能勾结敌军呢？那还不是因为你看走了眼，信了那奸狗，才让父亲遭此毒手。是，你说的对，是我看走了眼。 你放我出去，放我出去杀了他！等我报完仇，一定会来军法处置。父亲的事儿啊，你就不用操心了，自然有我这个做儿子的替他报仇。一切因我而起，你让我自己去了结。我司马朝阳这么容易被你哄骗啊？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在想什么。 你说是替父亲报仇，实际上你就是想领军上阵抢功劳。不是这样的，哥，你误会了。好了，是什么都不重要了。所有人都说你是妖怪，你觉得他们会让一个妖怪领军？连你也相信这样的谣言？ 我们不是从小一起长到大的亲兄妹吗？我是不是妖怪你最清楚了，我不是呀、啊。所有人都说亲眼看到了你变成妖怪，就算是亲兄妹，我也要大义灭亲。指不定、啊、你跟那晋狗就是同伙，合谋害死了父亲。我不是，我没有，我没有，就是你害死的。大哥，大哥，姐姐不是你想的那样。闭嘴。 哥什么哥？我司马家的事，什么时候轮到你个下人多嘴？木南是我亲自结拜的弟弟，他不是下人。好了、啊，是什么都不重要父亲已经死了，再去找那个什么言报仇，父亲也不会活过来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你不去报仇了？哎呀！ 这贸然报仇，这不就送死吗？司马望月，你真以为我有那么傻呀？父亲尸骨未寒，你在这里权衡利弊，你就不配做我司马家的长兄！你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放我出去！

他身上会冒火，我知道。元帅阵亡那日，郡主就是用他身上的火焰烧死了大半军士。参灵，您不用怕，郡主是您亲妹妹，不会伤害您的。不不不，他是妖怪，他怎么会是父亲的亲生骨脉呢？他怎么能是司马家的亲生骨脉？参领，他不是我妹，妹和我没关系，和我一点关系都没有。 帅被害，令我痛断肝肠。更令我心痛的是，害死他的竟是司马望月。如今我也不瞒着大家了，望月并非父帅亲生。当年魏晋两国交战，他父母死在魏军手下，父亲见他尚在襁褓，可怜稚子无辜。 便收养，可谁知道，这是养虎为患啊！他通敌陈言，并非无心之事，而是故意引狼入室，意欲就是给他亲生父母报仇。什么人？司马光月！带司马光月！你信吗？反正我不太信。 对，我看望月和元帅长得挺像的。这望月郡主在阵前舍生忘死，一看就是元帅家风啊。嗯，没错，我亲眼看见，他就是个妖怪，怎么可能是元帅的血脉？我相信残灵，陈岩杀了元帅，还不全是因为他。望月，我本不想当众拆穿你的身世。 但是你害死了父帅，今日我们就好好清算清算。你连骨肉亲情都可以不顾，我真是替父亲、替司马家感到可悲。父帅已死，我是父帅亲儿。今日我们就当众滴血认亲，如果血能相融，我便认下你这个妹妹；如果不能，我别废话了。 开始吧，上来。 朝阳，你在水里做了手脚，对吧？这水是木南亲自准备的，他一向是你的狗，你叫他往东，他不敢往西。你倒是问问他，这水有没有问题了、啊？木南，回禀三林。没有问题。验血已毕，证据确凿。 此妖女并非父帅亲生, giving, 生。妖女冒充司马家血脉，勾结敌军，害死父帅，当处以极刑。你骗我！ 你个骗子！你骗我！你这个骗子！让他下去吧。骗子！你骗我！姐姐！三日后，便是父帅侯妻忌日，届时将妖女万箭穿心，以及父帅在天之灵，杀！